jiktinana desul homar kirba kons tandur ton bichuji charmbebe sambaranduba tamchilindaras kwardna lamaran bochi dakil shor pamir dan juni kwatin simburgoni jizonti kafon tudien hujvasal de suru zaman zibi kanuzan dorsum gara kara pamma kara jimbani karna sozra naunil tirtona japsa so kwastir lama namla zorvande zaman zibi jandun chawni ta tujilon to nyambim tangwa Nakda tambra bibi terjujan korndi chukar tobe honchnepa temide godzira javla sorvande kibsha kanchinan dola jipse tere temide godzira yonkele tu tere mzodo wadaksaran honchne namki namjurba jimile alabi javla sorvande Jitana wan shiga tuji imchale Droa tarang judabi tida khunan chago Jitsada tondan honchina nalm jurupa Jimmi de jarvi myakara sorvandi Shirtara jarvi chibo jevala Maftara chibi wan shiga khawara Sawam phamchiga dungalaran chulirngu Jimmi de chiji wan baro sorvandi Tomaraki besagani butona Manchil manrangun sumundum zedeba Sayulama besachi jiji Tembi nimi javla solvandi Samsuk tilunkurungun jirimbe mala Kanunza chirki stonbal honchineba Ngardan lonchida zobalim dilesel Yermiden akkawa boro sorvandi tonjidir gombe senla semla po semnilerik tonjin biran jalaston ran gombe totsder ni batan khartur timum shadbao yo ko bomme salamun barasa chbecha kwadub tambi jamsan samjadeba Lami javla solvandi Kokson tgjiv senjiv lavdo sol Tonji de gombar togbarev senjiv lop Riksel non ke jenkam sallapi Chuzadog domi chumtan yugbatan Kanumza churki ngororo shiko Chimchuk tambar ngayi jiv zonjan Orjudi tambu gel sabab kwaqtadani Chogmana sosoran kalla churtona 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zadan Om chujivaji pochana Tiksum sarji kanji ngo nida Ransum churka ngonsum tomzada ba Lama namla solvandi Shirtara zon yelna tagbatan Nashtaran zinbi semnida cholvatan Varta godoksalaran ohibara Tiksuma deksig namji tukji Chindiran jida cholvara shenji Namkatam nyambi semchin tamchi jitonda Yontak barazuk bisenji kevji yihir ngata damba Chabdok dorjin shankshimbo kompons kitsin danyala tobarabsha Te tobarabsha vichit zubashimbo honchi nyetik ngundu tri kanzon lami jalontan Zimdin dagni gata Njunni chabarabshi bala Tumrar laton vartak zonton tamran jukton tansum yo bali Titonbor laton tasoni aniba Zonton shabak kabin aniba Zonton shabala tamun shen ngundu tamun nangur ngundu nyamnan rungurzi chalak Nilim poitra tansum yo bali Titonbo sonir niba tamun nangur ngundu shabak kabt Tamun nangur ngundu la lam tamchi jermer do chabsan do watan Tagbachimbo shanchim chogda semmi kirba
Gastin article Jean Dorji Saint Gomdem, Tankin Sops of Bamant, Dubji, Chixer, Torture Bakasili, Sops, Stopi, Hirangil, Lapsavi, Taps and Bablaminam Jutan, Tugopali, Titombo, Sonia, Aniba, Tabachimbo, Shanshim of the same keep Bachimbo, Tapshabak Captis. 顶礼大恩根本上师，祈祷大恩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雅曼隆经心地潜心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伟岸罪障，念修金刚萨埵，极乐顺延之量之供曼者乐，以顿然淡出四末之故沙利极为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第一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好了，你把特征的在外山上做的sem给别吃了，sem。要可说个参与这个落下话的，相信做的sem给的吧，而蒙这个，还不晓得话的，什么有能够的当波参与这落下话怎么的，他肯定的工作那边讲弄个讲弄定的呢，参与这落下话的，跟我的双人的，但的这样个开始，很多讲弄个人定的。那个特拉达参与这个罗中啊，让这的山林子。第二，大乘的根本发殊胜菩提心有分三：修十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著分3个科判。而首先所选的是修十无量心。那么这个修十无量心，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修十无量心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在普贤上师言教所做的这个备忘录当中宣讲十无量心。哦，也对，但的这人的那个特拉上去就说的sem给巴些巴拉上去就sem给班的上去就sem的sem上去就sem给班的大有那个攀登。上去就先进的民呐泥巴的这是上去就先几把啦这马几把几把是不是啦参与是罗中古城参与是啦那东部当年参与呢马上就这样子呐当然他们是学历吧这样子有人呢对的东部当年呢罗中古城当年呢，老人话啦，当年就参与的，当年我们比木巴个一的，而南巴个老的，当年个但是木巴的，木吉的，当年个木，当年个这工的，当年个조금当年그 당연전 춘류다다 전적 빌mer데 시고너리 제다 카르츠 콘데当年 곰슬데 지너리스 今天就在备忘录当中宣讲，那么如何去发殊胜的菩提心？那么也宣讲过发殊胜菩提心居住它的功德。如果发殊胜菩提心没有摄受它的过患，那么这个菩提心发殊胜的菩提心为升起的方便，如何去修持十无量心？那么就十无量心，首先就要从这个摄心、摄无量心去修持。
如果没有先从色无量心去修持的话，而其他的就会堕入偏袒的。那么这个修色心的时候，色无量心的时候，比如说讲解到色心的定义或色心的形象，那么这个色心，那么它的所缘的对境，那么形象的依乐，或者色心的这个有缘无缘，或者是个观察修，色心的观察修或安住修，那么同样也讲解到色或色等词，那么词等之间都做过详细的讲解。哦，也对。这个这个卡子，当年我们搞是同步人个他意思腾个呢的呢腾的腾什么有你记得的，他腾个呢的呢卡子人个意思这用的第二代理解帕玛我们的。他这个你看的的这样你把每次的路上的东部那个意思这这个的马西路的马西比较是立即比真的中心比真。有些代比真，你听单比真，这他们的考生讲的些，他对他真清楚，那他对了呢，真子的做过呢，真子嘛做的你说的但的这个他你的米路在那，他们来真实马他们那的这个米路在那，他这个米都么他们的我查着。我查查个也听不到真的呀，听说当比去路线呐，他接了这真的啦，你真正怕嘛他们去了，这个真是马上那接了这跟真的那的突然有真的听不到人呢，听的可能你他怕嘛对他真正个怕嘛对他们去了那的真的是高深他对他们的那但marhi真脑中都个都把的记得的，他的听的呢的marhi真得到了路上呢，他家你呢，你看到呢的十八档日档啊，你看到当年的张娘你看到了呢的，前边面这个呢，盘子大锅这个300张波的，也的number写起来，当年写的，第高是得到个路基用的，第三次这样呢，的南多人们刚个即是门上的呢的，number 对不对？要跟真正表面的通个呢的，是个呢的送卡是通我这个通地难的呢，公司的卡是公的山的是。同样也宣讲到修持色心、色无量心知识就要打坐，做见分清。那么坐中呢就要观想，比如说自己的右方是原地，自己的左侧就是说是亲友。这样观想以后，那么这个亲友或原地，那么思维以后都是无一定的。那么这样去思维，那么思维以后，同样的也继续思维，就比如这个原地也做过自己的母亲，做过母亲知识，赐予过今生一样的恩德的。那么就首先要认识一切都做过母亲。那么做过母亲以后，认识恩德以后，比如说恩德，那慈生之恩、慈命之恩、慈财物之恩、慈时间或者是出时间的这种教育的智慧之恩。那么这些认识以后，都要升起一种感恩要报恩之心。那么如是修行以后，那么自然就是知母念恩就是报恩生起以后，我知道缘情都是无因等，都是平等的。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色心。那么这样修治以后，中途就是说，同样的好坏念都不起，就要安住下来，这样观察修、安住修交替，这样去修持这个色心的。我的考生通个呢的到路上吃的些那些。那么在做中如何去修持的？昨天就宣讲的方式，宣讲就是说修持在做中修持色心的方式。他人个考生呢，他什么是样的公司。当年的公司的今天继续宣讲坐间，那么如何去修持色心？
我也得，考生这样去跟不到呢，都有这个参加历史公路的，你当年的公路的些呢的他的人的参什么是当年公路的些呢的是。以上属于是做中如何去修治这个色心、色无量心。那么今天继续宣讲做间的话，如何去修治这个色无量心。他这样去的考生个的，听出了他这人个搞生的那了，而且他还去个的这个个人把这个人啊的这个人把这个的考生当到当地来中考生，多那去个leer ne va jongs zo bate tsara tui da na ti takche de yin de yakate ni wok trasan jumula mara jitsara te chena ba jerikulo matam chike yezuko na marini te tong ye si goes。那么首先把这个后期的这个时间安排，那么之前这个管家、干部、活佛、上司们，那么共一切这个管理人员商议决定的，因为这个决定已经就给藏族弟子已经宣讲过，但是汉族弟子之间还不知道。那么今天把这个后期的这个时间安排给大家这个通知一下。哦，也得是，当地考生去这样个人不得也进去个他练呢吧。用是做把的主心呢，的他出因的是。那么之前是藏历的3月15号那一天，那么雅琴的所有的工作和管理人员一起参加会议而所决定的。我也得，但的大生比去的人皮尔格里的的。다락슨 빛이 정한님벌 가르쳐 다 주인이지 다 주인의 탁자는 그 다락슨 박치 주축근님 버터 단드나 라마르부치 다 캄보이즈노르 그 과타르트 단tin 참지 그 단디 드라즈 요니리는 단티 그 드라 요니리니 된 담보 단티는 참지라 종고니리니 다트 종그 메토고 기타 시 주축근님 버다 섬지 주축근님 버 메토那么今天是藏历的19号，那么藏历的15号那一天，就是说所有的管理人员参加会议或所商议所决定。那么决定首先就是说藏历的3月16号，那么16号那天喇嘛仁波切答案则由法王如意宝所交持的，那么这个金刚屋法会，那么就要开启。开启的话，那么这个联系的时候，那么就是3月16号开始，就是调金刚屋的名单，就是那一天做登记。哦，对是，听出了去大学生比去，我去到的，我生比亚当的这个假期比那超级热呢，假期比那超，大学ngapi ci cirgin berte danti收集跟我这个risiko，就是汉历的5月19号那一天，就是开始学这个学调金刚舞开始的。我也得，那么此等大众能知道，铭记于心，非常好。Jada Tubase Gundrina, Jada Segundrin, the Shedda Segundrin, Shedda Tubase Gundrin, Shedda Tubak, see
chik nyambar te ta desin zhendib chimu tsogjirisik。那么是汉历公历的这个6月1号，极乐法会就要开启。哦耶，对。Yada tubas guna shida tubak tsig nyambarta desin zhendib chimu nima danla tsognarisik。也就是说，公历的6月1号开始极乐法会，就是7天，为期7天的时间开极乐法会。哦耶，对。第二年嘛，当然做的，这个是的，主把个几个年不得，的去年不得，也当那energy sensing个当的那sound话个你是有那人的啦，他就是这个三处的不记得呢，他那人家选他提个是罗里啦，你拉马木这个你过去提出的人呢，他的啦呢，人家选的登记认识。那么公历的6月12号那一天是拉玛仁波切开启的这个神山叫安吉神山，也居住东侧居仙山。那么开启的时间每一年，那么所有的僧众去这个围绕朝拜，而且做烟供。那么那一天就是属于是朝神山和烟供做烟供。哦，对，是的，对不起，这年年这个Tuara shida tupak si nyeh jak nyemberta ndana ndantik chamjik tabdi resigo parna tachi kerja hujan dan datang coba anda suam jendenda dimda ke tabdi resigo。公历的6月28号那一天是做这个金刚无法会的准备，比如说准备一些该做的或者是贡品，那么这些28号那一天做准备。我也得。是的，等比起3个年不但是50年当本参加的是。那么是公历的7月3号那一天，就是金刚王法会正行那一天开始的。我也，但是50了，你嘛主要可是个。那么金刚王法会正行有6天的时间。我的，但是了，是吧？几把往这部出个那个是，他是讲往这个livre出个那个人个等着要个的，你嘛是个这部这么个那个南特的参加的呢，这个你嘛这个也是。那么金刚法会是西真坏助胜，那么就是5天就跳西真坏助胜，那么最后一天就是跳这个一成王，那么其总共就是6天的时间。我也得定出了是的登巴个是60个年不能的去年不的的拉马人不去个活动出的做这个大工这些。那么公历的7月12号那一天，就是说是主持法会，就是拉玛仁波切上师供，那么那一天就做准备。我也得是的，等不起去年不的动这个大工这个第二动出的大工的，去把家界相关的一些，大这个商家一些，过去那个呢相关的定的一些有的人的这个的你嘛这你什是。halam nimar ngada tundu tabdi takun risik。那么前行的这个准备大概是5天的时间。那么5天当中，比如说做贡品、陈列、布置、爱类、卫生，那么就5天时间要做圆满。我的这个是的，等比起这等个年不的。是的，等比起这等个年不，那就去做
제박 토니존테 par 추니릭 좀 컨트롤한 거 좀마용라 상급 심동 매디리스 公历的7月17号那天早晨8点钟，那么在觉心庙里空心这个经堂给女众守这个菩萨戒。我也得。这个是大等比起这几个年不得，华人同行等等呢，你这里个查瓦上了，上去sem的嘛，人家这些个就做结巴多的些。那么同样的，公历7月18号那天早晨8点钟，就在同色吉祥山建在居易经堂当中为男众守菩萨戒。哦，这的。这个第俺做了像去什么东西的，是做了真正但预算的，还是这个那个让这东西呢，听到有那人呢，真正的是做你把你不上的真正这些。那么早晨属于是守菩萨戒，而下午，那么女众是17号，男众是18号。下午，比如说在住宿法会期间的自己的位置或者定位，那么下午做安排的，下午从2点开始。对。定出了是大等比起这个年不得当这个music年当不的些。那么公历的7月19号开始，那么那一天开始就属于是住宿法会正行第1天开始。哦，对，俺村这些人呐，你当这的大卡子的人说个讲人的。ndo Turkari Rambuchi dan dim chutter Turkari Rambuchi gan dim chutter tarta yin ritan taga lama Rambuchi jinkam lapshon jeba te dim chutter hara shisuan tintan risi。那么以前的话，这个住宿法会正在开启，因为这个时间属于是长给阿仁波切的上师宫。那么最后就是喇嘛仁波切是的后期后的时间，这个就是说往生以后，那么这个上师宫就推迟到喇嘛仁波切圆寂的时间。我也对。天天都要动车的，但但说的喇嘛过程中个动车是马里，但但这个人不去个动车的，喇嘛人不去过程中个动车的，看不有人那个动车的，虽然我只能把他们去动车的，你嘛不能说那里是。那么这个上师宫并非是喇嘛仁波切大安者一个人的这个上师宫，是长给阿仁波切的上师宫，喇嘛仁波切。大安者的上师宫，还有法王如意宝的这个上师宫和这个色拉扬者仁波切的上师宫，总之是住持的这个上师宫都在同一时间做供养的。的英国是这个人，喇嘛仁波切过程中空干算的空个那对啊，动车的那虽然这个动车，这个这个动车，看不有些那儿那把车去动车的年的坐过上，但坐过去的这个人呢，实际但忙着动车的忙着坐那坐这个那结婚就是车进来的做那买的实际，你记得呢他落实个呢，这个坐忙着原来也让说这个能坐头那买的你。这个样个加不着呢，他困难把他们记得他出于的公把为了识的因比些那呢的卡的那的人说话没人困难把他们记得公把为了的的人说的他说的这个古巴的你就些那他那么那把他们记得弄出的娘的说记得的意思。那么为什么这个法会要同一时间就做上师宫呢？喇嘛仁波切也如是亲意所选的。如果这个上师宫就是说开启很多的话，那么财务和条件也无法居住的。同样的一年当中有这样子很多上师宫去开的话，那么很多人都无法参加的。那么最主要的就是什么是一切上师都是心意相融的、密意相融的。因此，这个为什么所有的上师都在以同一个上师宫的时候供养的原因，主要的目的原因也是如此的。
yater tindi dawa shidda dambak si pirgni zonte odon chut nima da denla denju sonresi 因此之功呢，就是公历的7月19号开始，那么从那一天开始7天，就是这个修持上师功。yater shidda dambitsi nihir ngawi nyambar lama namba tamchik ndim chut njukter jirisik 那么公历的7月25号那一天，那么就是主师上师们的这个上师功修持就结束。这个shidda jepak si pshithanba nimbar zonte tan yachina tasan yarni sojoneri ne yarni shidda jepak si chini zonte nin changa gren la yarni soneris 那么公历的8月10号开始，那么就是在为期15天的时间，在雅金就这个下安居的。yarni risi tersi 这个shidda gabak si signi zonte ri shidda gabak si chugni zonte tan di tarta sugar shi ta shikata na yakak chuchut yoji ta sang di zanda sosor ke chuchut yonrene de di nyambrta njukchir jeresik 那么就是公历的9月6号开始，那么那一天呢，就属于是因为在雅金的分了很多班级，就是说在这个春季和夏季之间做的文思的，那么讲法的，那么那一天就属于所有的讲法都会结束的，终止的。tata uchega gandana chuchusha ko jungonjo de di kapsun juktur ne inda mugo tanana tan juktur nanda matun nando na tinyam berk zonte samjor risik 那么比如说我们现在所选的这个前行，那么那一天会不会终止也不清楚，但是其他的这个讲法在那一天都会终止的。我研究这risik 的定出了shidda gabak si jek nyambrta tandi loxik nena ta di tatsang ta chumo niga ke tusum shin telan na juktet yonrene ta loxik nena shidda gabak si jek nyambr te juktet jiresik 那么公历的9月8号那一天，因为在你的汉族这个不是所有的出家众，那么都做文思，文思的话那一天8号开始都做中的考试。你嘛本来到底就是要个什么？那么7天为期7天的时间做考试。我也得是，这个shidda隔壁去就是你总得拍这个去年这个看着那个怎么样子大陆shidda什么的也是什么啦，都什么些那个但就这只有那里的就这的人吃他把个啦就这这些。那么是公历的9月14号开始，那么在法喜庙内空心经堂呢，就是春季3个月，夏季3个月，就是所有的女众所做的文思，那么以为期10天的时间而做考试。对。Tindi juktitala chisuk juktajiyon rezina ta tombo kaka kanak juktadnasi tinchul tarta yiki ndon chokkork tsipchi nina taga nyuhu jitang tanda nyogni tanda
所用的谈这个弄出过这个的就这个类型。那么考什么呢？首先所考的就是30个字母，那么接着就考试念诵的话，比如说10号或25或者24，或者说八关斋戒，或者说诵戒、此等仪轨，那么就是念诵做考试。对。第一个就这才第一个大个出版编辑这个大rolmo东西大rolmo或者这个但东巴了用节节这个大个土的德村这么这个大宋上个那人呢，这个就这个那人。那么这个考试考完以后，接着就考，比如说做多嘛，或者说这个乐器，那么考打，或者说这个，比如说这个用线条画线啊，比如说做多嘛的时候，那么这些线就是在学的时候，那么到时候也会做考试的。好的，多嘛，听说土的算路接的这个正确。就是比如说这个弹成的这个线条如何去画，就画这个弹成线，那么这些都要做考试的。对，听出了就这才这个当家用不得动，就是这个土的算这个就这才这个一个直接个就这样的事。那么此等考试，比如说敲打或者是做或者是画，那么此等都考完以后，接着就开始就是考这个写字。一个直接个就这样子。这个一个直接个就这才一个直接了的一个烂在谁里面，那这个就这个呢人的我真的我们就真草嘛个就这个呢是。那么这个考试的时候，比如说印度文的这种字写的这种字，或者说这个真字或者是草字，那么此等都要去考试。那也对。这个定出了但是他这个那个过程过的呀，听着他甚至把那大进去把这个听着我一个听着我给一个来听着要去，所以一个做事情过的，一个来大家同志的了，听着有几人呢，这个就这样的事。那么接着就考文化类的，比如说30颂啊、文法或政治法词等，比如说这个念诵的音或者标准啊，或者是字清晰标准的话，那么30颂词等也要做考试的。哦，也对，这个定出了三大技能的，等着中国那里呢，三就这技能的，他呢，这个满中国那里满的就这技能的听着有那些。那么接着就考，比如说现今在学，比如说看地形也在学的，那么也在学这个就是说这个药也会医药之类的，那么也在学，那么接着就考词等。我也对，定出了的但是这个德瓦等当然这个过大的呢，他我妈个过些个人家听着chivo这个的嘛的呢，他说的有的呢，地过的就这样的事。接着就考，比如说是纪律类的或者是中观类的，虽然不是很广，但是少许是有的，那么此等也会做考试的。对，这个定出了大陆上个过些个人家的很多的家庭上人的，他们陆上个过的就这样的事。接着会考修行方面，比如说这个佛子心或者说前行的这个事业逆行部分的，那么此等也要做考试的。哦，对，定在就这几个呢，定出了的大上个就这的你嘛等这样子个，他们就这他们在人呢，就这这个大瓦是的隔壁去
si như khắc xâm của nhân bật tế cho một sân cái dịch chất thâm dân rồi ta tí cổ tế sẽ ra một cái tiết chữ cho bà dân nhưng mà dân đông dân rồi này tân đông dân rất là cố. 那么为期7天的时间考试，那么这个考试能不能圆满，也就是公历的9月23号那一天，那么就是女中考试就应该结束。那么结束以后，就是说每年都会念诵三阳者所服长的4种仪轨会念诵。那么这一天结束以后，就开始做准备，而念诵4种仪轨。我这里山东嘛的是普瓦的，你我这的是当真的是，对么这还是说究那里的是当把的心情的你看搞那么的各种人做，因为这边真去个人的他第就到的伊胡拉玛托格个小家的都可能呢，这啦那这是个人认识。那么就是十年父母仪轨，或者是焚炉年式仪轨、金刚诀仪轨或马头冥王仪轨4种仪轨。那么念诵4种仪轨的目的，总的是对佛教的教法和众生的这个障碍做佛事，尤其就是说是结束以后，就是说有百日闭关，那么前途无缘，也是为此而前途无缘而修持会念诵的仪轨。我也得。这个是的，个别些你和俺们不得一些那么些这个我是很个人当不这些。那么公历的9月25号那一天就是大愿生会讲解，也就是区分幽界的第一天开始。我也得，这个他当地。جدا شدة شبي سي شدة جبار سي شدة جبار سي نيخ جاك نمبرت تي يخبلا منجو يونس ترجوس 公历的10月28号那一天，那么就是大愿生会就结束了。我也得。这地方的是大概是你和人家马头门的啦，但是人用他们这伊胡拉玛人呢，托格尔人他们这个的托格尔大伊胡拉玛13个notes not等个什么子有可能的，的大单呢上面腾出来都是那么，上面图啥图这个啥个这个阿这个not等个这个拉起这个你。라마즈 토고지나 탄토 티냠버 톰나 마르니 다우니 somma그 다지 야라 치즈고네르고 튼 자다 냠는다 자즈지 되게 할름 sonandi domchuk jamni zontete ihilama no dangul lachirte zinjerini tine zontete tukayara nyamla stombi ita jondo chat tuta matuk chaperte tine zonte son domchuk jugni zonte jonirisi 那么就是在公历的9月25号之时，那么大愿生会讲解区分幽界开始修持，那么也就是说百日闭关，那么如果要参加的话，那么之前的话如念如法界打坐，那么打坐，因为此时现今的话有时间，就是如念如法珍宝会断除争议，具不具去。那么此时如果您是在说我要参加，那么是无法做到。那么这个呢，那么这个发放这个居期证呢，大概就是应该是在这个诸事法会结束以后，那么结束以后在之前就要修持打坐，打坐以后把自己的证悟，那么这个珍宝给上师以后断除争议，那么具不具去，那么从此以后也会发放这个居期证的。对。그만 또 가시가 참 되데 선지가 너네 이히블라마 샤카자드라 대 통카이 되다 뭐카이 흑카이 무카이 되데 지금 잠자이 되데 어떻게 참 샤질 또 전부터 전지 맥스 이히블라마 즈구나 다음이 냠는 튼 쳐다 선 넘쪽 움직이는 존te 대 노던 걸 홈마가 락치를 롱고는
상나 이힐라마 투카상 사르그톤타나 코치드레타니레타 드jambocha talonam tan nevjenjimi de chirezinana 이힐라마다 야과스 우체가랑 좀 착각하는데 니바민 판토yon angorkur 마선의 그 이힐라마즈 지르고스 那么就是说，如果在之前的到处跑，那么临终之时候，临近之时，那么就说这个时候估计我要参加，那么这个时候是不发放的。那么之前，那么主持法会结束以后，在之前如理如法修持以后，申报以后就是说领取这个收受者，不然的话，那么为什么这样呢？因为今年的话没有过患，而又没有任何过患，每个人都没有任何过患，而居住利益没有欺骗性的，就是好好的会讲解一个大愿生活。因此，之前的话都必须要就是做申报，不然您是这种就是到处跑的，不会发放这个居期证的。第二趟的，尤其是上呢这个大上要的真签，这上一次的呢，图上的给那啥个的，跨这个是大家就是说这呢，这你，大这个这个当我们家他们一叫你是的，开了他们是的，等于就马上你，我们这个你真你说的，一个啦嘛，那个拉起的人际因素。那么因为很多人就在夏季的时候到处跑，那么在临近之时，那么就开始就是来要参加这个大愿，不然他参加我哭泣，我说你下次让我做什么，不是这样的。因此，如果主持法会结束以后，就要领取这个居期证的。他这个呢，你要人家到东北一带的，国啥到诺啥这，这个的诺登个他妈了，拉起人家的那边，卡是一个啦嘛的，托别因嘛的是。因此之故，那么就是把自己的念证悼念就申报以后，比如说企图偏倒或者争议断出以后，那么居期的话会发放这个居期证，不然的话，今年的话大愿生会随意是不允许参加的。哦，也得是。dawa argibitsi ni khirnga ni brazonte rekhndi tingontana tinambak combat abdigonanda zaji abdigonanda konji abdigonanda tawa gomba shoba nyam tokwa za chik tongbi abdigonanda tawini abdigonrisi 因此之故，9月公历的9月25号就是大愿生会开始。那么之前你们要准备房屋或者吃的、穿的、用的，或者是进修行过。那么此等，那么要做好准备的话，那么现今就要做好准备的。也对。这个的伊希拉玛个假是托格尔，伊希拉玛的日的呢，说的托格尔家的啦，doen这个当家个。Жабжазы тодан зандугиге тамчат. Те ибжам бамтирсигде дондиге тамчатан. Ти игилама живкапс тунтан чамсонтан те та игилама чакка 문죽지데 참마가 더 тамчат 요고너리스. 那么参加了大愿生会以后呢，就要立下誓言，那么就百日闭关当中，人人真正的修持这个百日闭关，同样要念诵10万百字名。那么就是参加百日这个区分有机知识，那么就是百日闭关当中是以和戒律清净，总之就是说区分有机知识不间断。那么此等都要立下誓言。我也得。是很个搞事，也是马上个，把现在呢就这样子的呢，就那么的，这人把这种这个开了，但这样的是人呢，他得的是。同样的，这个参加这个区分有机知识、上山下山知识、深对如理如法的，总之是一切常规都能遵守，来立下誓言的话，那么可以参加的。对，第三个大个坡。tormo chandanda gammo cha chandanda gapo cha chandanda temda个的伊拉玛同马的是。那么此生呢，就是说在家的男众，那么就是女众，总之是代发的在家众，那么这都不允许参加这个区分有机的。哦呀，但是的从马个过那的的是很的da gabitsi ni khirngani bzonte dawa
只比起你和觉得玩的大一些了嘛，还能大些这样子有的人，大些这样子有的人呢，点就自己的意思。汉密公历的这个9月25号至10月28号之间，大概有1个月的时间。那么1个月的时间当中，这个最后1个月结束，1个月会这个大元盛会就会结束。哦呀，对是。这个大话只比是的只比起你和个人不去年玩多个去你马西个有的人的托个当地一些啦嘛马桶那个他今年人呢这样呢多么个有那三很个民的他们这个马桶那个托个人都什么他今年不去年玩多的现在人呢这个노동 lakchiri 요건들이 대인데 중요하다 또 뒤님으로 샌들이스 那么公历的10月29号那一天会讲这个法行中音。那么法行中音主要就是说讲解，比如说没有参加这个区分有机的，但是在家中，那么就是你要听这个修持这个顿操的话，但是这个听闻仍然必须要这个举起真。对。这个是的，只比起甚至个人不得当地红旗年这个大个王个当地王是龙马精神都有的人呢，都大话是的，只比起甚至他们人不得王的国际认识。那么截止是公历10月30号那一天，就是说隆庆新地的这个官邸，也就是收受地质的官邸，那一天会关这个厅的。哦呀，这个是的，只比起甚至所有的人不得红色个王的个就的这个龙马精神个王的国人认识。那么截止是公历的10月31号那一天，就是龙萨的收受地质的这个官邸，那一天做官邸。哦呀，对，这红色个，但大家知道就上班人家是那但红色个就把个따다 요너리 니한테게 집아 요너리 또 니한테게 쳤다 요너리 때 착착 요너리 저기 요너리 홍서 그 착착 그 착한 저기 그 샥초르사 집아 요너리 또 니가 그 쳤다 짓더니 zon테 토머 연 지금은 니가 때 원다 홍서 그 원다 토니 니한테게 원다 원니도 동 토비오 고너리스 那么比如说在雅清的话，也有龙萨传承，也有龙清传承。如果你要修持龙萨的这个直段的窍诀，或者龙清的直段的窍诀的话，你要修持这个窍诀，必须也要得到这个在未修持这个窍诀之前，必须都要得到这2个观听的。我也得，我等你的是过的，是个也是拿他们人就等着人的，会拿打当地我给大瓦森巴。no te ge salon ko na te sotar ka domba lensa ka titsot te dawa rnya pa na la marmbochi ko tin jang dom choman su ngon tela shansim ko domba shansim ko domba lensa ka titsot te sana togar ka ndi yihulama kan jugta ta sa angar che domba te honsar ta nyetiga ka wang je korjionrene tande te sa angar che domba lusiknena sotar shansim sang ka domba sambot te jengionresik 那么比如说在雅清有这样的法规，比如说现今这个3月份就会收别头戒沙弥或者比丘的戒律，3月份就会收的。那么接着5月份那么波切大安子的上师宫之前就会收这个菩萨戒的。那么接着就是在这个大元盛会结束以后就会关这个龙沙和龙清的2个地，那么就是密乘的誓言，也就是1年当中，那么这些3层戒都会次第在1年当中都会圆满而赐予的。我也得
shidda chibag tsi simchi soksik nyambar simchi tana soksik nyambar ta nyantik ta hongsar nika ka wang ta humma jinzang ka wang ta resik 那么也就是汉历的30号和31号，公历的10月的30和31号，11号就是龙金和龙沙的这个官邸，搜索地址的如迷城的搜索地址的这个官邸，那2天去做官邸。对，但的但上个的。做把进步个去日的那种的当步，我是一南墨西哥偷过的，我马他们这个做把进步去了，娘是连接的，我马的，我的一南墨西哥偷过的，我的马他们那种的。去的了的吃的了娘是了呢的吃的太阳战争就能当的泥巴战争就能的呢泥巴战争就能的呢的吃能的往的因那么是个突过的这些那么比如说你入迷城或者说修持这个大圆满法的话必须要得到灌顶那么如果得不到灌顶的话你就不允许去修持的那么如果没有这个得到灌顶而修持的话是有过患还是有利呢那自然是居住这个过失和过患的我也对这个加大是的这是把这个年本总的ci sim个玩的但你嘛 sim 了但的就这个安个当你把 sim 把个真是得的人节的是那么从这个公历的11月1号开始3天当中就是之前的考试就会发放奖品比如说第1名第2名第3名就这样区分以后会发放这个奖品哦也的是大地是的，这是这个气俺们从地地土格上讲的这些。公历11月5号开始，那百日闭关就开始了。哦呀，是的，这是这个气俺们从地上讲第二年嘛，讲他们是或讲他们是的都那些。那么从这个公历的11月5号开始就百日闭关，那么从那一天起，那么就是百日。做闭关。哦，这是，这个，第二但是马萨拉是跟那萨拉他们现在呢，mun着个路上上家有那些，说嘛你嘛这个呢，的土格个上家是有那些。那么比如说新弟子的话，那么只是百日前行的这个修心，那么就开始在百日当中会修前行修心的。那么这个旧弟子的话，那么百日当中会修持这个顿操的。哦呀，对。对，当然是的，生活是的，你把个气，是不是个年不的，得投个根据这这些。那么就是明年的公历的2月14号了呢，批不批了呢？是。2月14号那一天，那么就是百日闭关就结束了。哦呀，对，我当然是那我的去年不是你和俺年不的，你那个从国的国的第三个gaston从国的国的这种就这些。那么如果是藏历的话是12月25号那天回宫结束以后就算百日闭关圆满而结束了。哦呀，对，他第二的是的你比起这几个上的从不个他牛年的做这些。从公历的这个明年的这个2月18号开始，就是明年的这个为期1年的开始的这个八关斋戒，那么那一天就会开启了。哦呀，对，等到那落实个参马的这个的人呢，只能把他们这个呢大几个人那个下来就那个他个称这个讲这个的。那么1年的这个就是大大小小的法会的安排时间就是这样的。那么你们的这个时间应该怎么样去安排？那么你们自己去编排。那么总之这些时间要铭记于心的。我也对。大陆落实个针对特质呢，这个是这个大陆落实个人啦，
当地说话人呐，这种刚的刚人呐，草马的那的那说当的立空现在是有的人的当的生个当的这些。那么今年一年的不管是任何事大大小小的法会，雅清有4大这个单位，那么管家今年主要是由这个管家组做分责，总的管家组做负责的。对。第三个是男的现在跟这个单的这单呢，打上对应的这单呢，他生出的呢的他第次这个查瓦桑呢，他就模式的den du chogna mare ma chog di yonere du chogna mare wo ke chomo inanda jag chomo inanda dorna sizgi na chomo sig da na te tawan gartana njua chogna mare taxit te ndua chogna mare nabdi jagndi jinda tan nyankar njo jinda timda dilim de ne te chogna mare ne jawo chakan danda de ne tsama ge tujar chizi。那么之前也讲解过的，以后要如数去奉行，比如说南中区，那么女众，那么不管是汉族、藏族，不允许在那里过夜，那么住在那里，白天也不允许去的，这个没有任何区别的，汉族或藏族的。那么希望你们也铭记于心，如例去奉行。我也对，但是呢，今年难着周末也难着但多那台湾人都过得那种的，这种到甚至没得事。那么从今以后，如果就是你不管是居士，或者说这个出家的女众，如果你要住在这个南中区的话，那么这个摄受证是不会发的。我也对，就这个跟人马的事。因此，如果你担保人或组长也不应该负责的，不应该做担保的。我也对。这个今年大家那但人看的是大上你搞这么着今年人看就拿出台湾就拿出他们都出了嘛这些。那么居士的话，暂时的话，白天可以去，但是晚上坐在这个南中区是不允许的。看吧，你到那的人都没出息。也就是说，在南中区买房子住在那里不允许了。我也对，这大陆呢，总的大。就这个这个他们跟那了，就是把他们的他们这个呢，的使用的，这嘛是呢我跟那他就是把他们他们都是就没跟那练的嘛，还能是讲啊，就是那的呢，这个这拍的这个打样的，第2满足上就都没出色的那的呢，也是看见过那的，第他说呢，这打呢是说特别那是过那的事。因此从今年开始，那么就是不光是这个汉族的这个戒律族的管家也会这个巡视的，不光是这样，藏族那么就是管家有300-400个也会巡视的。那么到时候见到以后会通知你要离开的时候，这个时候要听话的。我也对，这马上等你说的那去跟的那个但你集中的下来连接的呢，去跟的那个发展的对面上研究的人呢，他说这你来这个年的嘛人呢，当然呢那把他们这个图像做事。那么如果到时候不听话的，那么这个时候，那么摄受证会是收的，那么让你一会离开，这个就是雅清的。那么这样的话，他都不是很高兴、不愿意的。因此，这个现今希望大众都要铭记于心，而如你去奉行。我也对家人难的，就我也难的，都那就没得人可来呢，去这个干呢就从嘛，3年呢这个干呢就都从嘛的事，但你说的呢，但你的就都从嘛的事。因此，这个不管是汉族，不管是藏族，白天也不允许去，晚上也不能住在那里。那么所有的女众，那么都不允许了。就没搞这个今年个没得是今年嘛是跟人家听到人呐，那din du chon maran warto nyan karta ta ne kap samsen jo na chok am tawin na tan jo ndu ma gona ga man jo na ga se。那么就是出家女众是不允许了。那么这个居士的话，那么就是晚上当然不允许坐在那里。那么白天就是说暂时是可以去的。那么最好的话不去是最好了。对。这周末呢，人呐，我个台湾人呐，我个打台湾
nanda jaitara nanda jumunan jojitana jumunan dugjindatan nyankaran jojin sammun dugjinda timda tanni chogna marisi 同样的这个男众，不管是这个汉族的这个出家男众、藏族的出家男众，晚上坐在那里，或者是坐在女众区、白天去女众区，也是根本不允许的。我也都是，但是个人都里面吧，下来真的是，因那中午呢，台湾就做了嘛，台湾呢，中午就做了嘛。那么同样，不管是你是雅金寺的管家，那么管家或者是上司或者是堪布活佛，那么都同样的男众不允许去女众区的，那么女众不允许去男众区，都是同样的。我也的，大概这是单把西东的全部有这样子呢，他第这把上了，公把人一个的钱，天就过那马东，就拉玛人难的，这个人难的，康布人难的，里卡里呢四人难的，一个人呢公把人呢就上那马东，公把民呢就上那人，上头呢上头拉玛人难的，这个人难的人，康布人难的这些。那么是总的，如果是要去的话，总的会这个教法为总的一种事来做事的话，那么你要去的话，必须在这个戒律组就是说请假，允许以后就是会给你开一个证明。如果没有的话，不管你是上司，不管你是堪布，不管你是活佛，都不允许去的。对不对？会那这个中午呢，对嘛？我这个他我觉得对不对？吃点上进的，对不对？上那。다 주무세가 올리 마히나 단 치리게 제타와 있는데 워크타와 있는데 팀단 조고나 공바 지다 추선데 안고 추선디 땅가 파란도 추선디 땅가 서로 톤톤 데 이게 제일전이네 더 제일 조고는 레세 比如说在女中区这个线，那么铺的线的线路出故障，那么这个问题的话，如果女众无法做修理的话，那么比如说这个男众要去修的话，那么必须要请假，请假以后，比如说取的时间和返回的时间，那么规定的时间，这样都要这样允许以后才允许去的。这是。这那把他们这个大你这把注目这个各个呢，现在样都是对这个呢，这些双色个呢，干么的，但呢，双色进就呢的，那呢，人呢了的，也这个的当看不你拍着跟呢上的很淡的，真的干么推荐的是。那么此等希望大众铭记于心，要容易去奉行，不然的话，到时候让你离开时，这个时候是很难的。因为之前前年有2个堪布去女中区以后就做开除了的。这是年跟着年的嘛的，马到这个是拍的就么能上的，18个上，这个的去跟的那个的大声堪布你这样子跟你很淡的是。比如说就是2个堪布，那么就是去这个女中区以后被这个巡视组就是逮住以后就，那么这个名字就不能说了。那么就是说这个堪布还是比较好的这种，那么就是最后都是让他离开雅琴的。这是，2个上了嘛的这，当然了，东巴人都拿这拿的，东巴人都拿这当然是上的，都的那么都两个他开始那让东巴人都拿上。就莫去跟人家讲的，对不对嘛的？满讲的，对，就莫那上车的，公巴没有的，很多人的，对不对？这是。那么，比如说他们并非是期待，而是为了念诵，呢，不是说是女众中间，而是边上去念诵。但虽然是这样，但是没有任何就是允许开学以后去取的，这样的话，那么只能让他们离开了。我也对不对的呢？这个他的大陆用比7%，从嘛个个的人，从嘛个呢是一样的人，都从嘛个是。那么此等已经讲明白了，明白以后，希望大众都要知道。这去个人的那他都那就是那他的那个。
더 주춤 나르다도 좀 맞다 최근난도 고지나 때다 제가는 때 녀꾸지를 나마르도 제가서 추바서 추드는 말이세 那么就是你要带着雅经的话，必须按戒律和常规如你去奉行的。你要待在这里而不用常规奉行的话，那么这个你是没事找事的，而根本不是到这里来修行的。我也得，当你主得的中他们那就是个一个的，中没他们是那当你看看是让那个干南州呢，确没这些个，但没确实问嘛，中没确实问嘛，主中嘛他们那中确实，中他们那都是那这些。因此，这个从先期7日开始，你能守持这个常规，你可以待在雅间；你无法守持，那么自然你可以不是说是不允许离开雅间，那么自然是可以现在就离开雅间的。对。都就雅间那满都呢，就雅间的看着上菜这个就是你嘛家了对。주모 냠버는 득산나 척너리 니마 잘타 냠버는 득산나 척너리 때 크르탄 치고는 말 최근 니나타란 득되는 상태 주춤나 따르듯 찾기 좀 고스 如果离开雅经，那么离开雅经，你白天当中，那么就跟女众在一起，或是说那么女众跟男众在一起，那么这样我们是管不了的。但是你要待在雅经的话，必须要按常规，必须按纪律去奉行的。对。这个的上呢，拉马人不去个他领出所比卡森的那他这男人的那这个他家 game 人生的就没跟的家的这个什么家拉拢子男人的人听的有那些，这大陆的人那样听的是有那气息呢，天地跟呢长马个，但是那那军事个game 人难的，这玩意难的，就没难的，他们这根本个300档。300根毛当根数个他个其实过那个会没把个我那的一话你就多团那是一个是。那么比如说去年的喇嘛仁波切大安州的上师宫，那么上师宫期间有这个居士，就300多位居士，我就是参加这个上师宫了。那么今年也会有的。那么有居士不光是持住的常住的，不管是在家或者出家的男众女众，那么此时你们的意乐或者动机和行为唯一都要有很殊胜的这样有一种变化，或者是说有改变的。这其实呢，这个原本来也进去跟那带有这个，这家子离那个也都什么什么的，跟说草嘛的了，这个盘头就都吞有那是这个大厦这个3年啥子了，吞有那是够，但马吞的那种的3年，他们这个的那毛人出啥的了，这个草嘛个这个另外有什么个学吧等个，这个去到门吞吧，门部人马的吧，但落起子的门部。是的，马上那么多呢。对不这个是三级担保了，我这样个接不成，那么人不去管这样的担保的了，我们这全部进的意思。那么因此之故，那么常住的所有弟子，那么在这个，因为在这里就是你们在修行的，那么就是说收持自己的身语意和这个威仪都在这个在调伏当中，尤其在这个法会期间，就是当别人见到以后要升起你的威仪当中，让他们一种升起，不然的话，你当时的这个身语会为依于佛法相违，让他们失去信心和信心的话，那么对种的佛法也造成损害的，尤其喇嘛仁波切的这个教法会造成损害的，是因此之故一定要注意和谨慎。那我也得到你是，都吃的是那都这个你这个摩擦讲这个嘛的，担保了慢几年嘛的，担保了判多可能，担保了小心就过的，但摩擦讲这个区别讲这个嘛的是。那么这种并非是说这样的话很羞耻或者世间八法是这样入心的。那么因为这样做的话，这些教法，那么这些教法会就是说造成损害的。我们是应该为教法、利益教法，就是为教法服务的。因此之故，不单单说是这个是这样做的话，你们会羞耻，不是世间八法的这样一种动机的。那我也得。
때 저런 그 상동 측 값은 이종때 따따고 좀 맞춰서 착하는 거가 타용을 했다는 영기 잡을지는 대작을 좀 맞춰갔다 로리라 거가 마요는 좀 들람 요는 제좀 신앙 성심 착하다 담비 취담 튼 제的요고시 那么在这个主述法会期间，那么这藏族弟子也会交接的，尤其汉族弟子的话，那么自然在唯一当中或者法会期间有头有尾的，那么这样都应该居住一年比一年好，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得是。第三个，他哪能的人呢？只要动车你嘛，登个车的人从的这个，他这个台湾出门的，他今年的听的哪能的呢？他这个你家什么子听的，哎呦的听的哪能的，3万的是，我努力听，你嘛登个人啦，说这个要马上就滚听的要可能听的要。这现在人呢，哪能的人呢？哪能现在的呢？听的人呢？他动车的从哪样这个，他这个从没等着是，这等呢，哪能搞是动车从的那种的从嘛的，我那有那是跟说话的了，他那么的那种的那地嘛这个的说话的，我那有那个就那么有那是个哪能说的呢？他老个搞是清楚的人呢，他那的那种的那地嘛的说话的，你嘛是跟说话的，他还能去做人家的，这个你等个说话的经验的，说话的基上这个这个这个他家今年这几年跟都3万切干的，对不对？切干的，说话基础的也是说，年度什么年度的，ten就什么就的，什么什么，马上这个是等着买开，等着那这个的你嘛等了空口有几的了，这有那的他那么不这个东村村的人这有那的呢，他要这样子买那这个说话不拿说话的去做人家话等的，这个等那么基础呢，说话基呢他那盘呢。等3万切个的了，3个等这去W这当时人家讲这个国家战争的，甚至个国家战争的，这个这个人民什么个国家战争的，罗东南这个国家战争的，这个这个满印多那个国家战争的，他斯坦多那个国家战争的，他这个他们在搞呢，这。추추자잖아요. 팀출은 다 문좀 범가리 썩는 다 탐잘루 잣당전자 무상살룸 차르당 만단 belum부터 팀출은 도심 곰땅 또 추추다 다 지금 라트를 소소로 있나한다 그 만나는 다 따따 주문은 안 되나라 니 문주가 값을 야라서 소소에 건데 누구지 주문이었는데 또 남바 탐색 고기 리기다데 대 시조그 다 추소 죽니 zonte 추소 덤바 제바 추소 니리 잠리라 추추제 달로 요고세 那么比如说这个主述法会期间以前的话，那么比如说之前的话200、300个新到的这里来参加的，那么参加有200-300个的这个就是这个弟子，那么参加这个喇嘛仁波切大安者的这个上师宫，以前的话很随意的，那么很随意的参加一个不参加一个。从去年开始的话，到了这里以后，比如说从早晨至下午5点6点结束吧，结束的话总之是有安排性的，都必须有始有终的，有些前行正行节行居住的而最修持。那么去年是这样，而今年的话，比如说有些，比如说下午的话5点钟6点钟结束以后，那么结束以后很多就是到这里新到的这里想睡觉就睡觉，像这样子游逛就游逛，就这样很随意就这样。那么这样就虽然这样也可以，但是其他的比如说没有果实，当然是有果实的，那么仁波切上师宫参加以后有果实的，但是到这里以后让他们就是居易的话，那么就是在这个从5点或6点结束以后，就安排一些堪布会上师会，比如说今年也培养了很多这个藏族女众当中这前行的这个培养，那么培养以后就规定在2个小时时间给他们讲解一下什么呀，怎么样皈依啊，怎么样发心呢？那么这样比如说这个修曼章怎么修这个金刚萨埵怎么修，地尼怎么地尼，谁会念诵6字大明咒怎么念诵这个念思心咒怎么念诵，总之这规定的时间就在让他们受益。那么今年应该这样去做安排。对。是做主巴的等吧，主巴那种的，说话机上这个也是上大陆娘都进门，也是上山都进门，也是上强都进门，去做主巴那种的等吧，结巴嘛这个玩的去做你啦，
대 추추지 요 라마 그 세나 추추지 요데 런런런을 추추그 랩샷나 단단하 야치나 용데 니마드나 라마름부치 님좀 속 마라소나 다 추자 지 고요는 지금 연단하 요데 지금 지금 소요세데 마라베손가 지금 마단가 드린디거는 자기 지금 식지라 판토요는 이거 근데 스타 지금 사타랑 그 용팀다 용나 뜻한지 그 제트롤라에 만약 갑리 트롤라에 만약 디소 트롤라에 만약 소마 트롤라에 만약 돈다 단는 그 추단탄 야과즈 시 안조 삼그드크니 달론다이나 등주제시 那么因此之故也如实安排的，比如说下午5点或6点结束以后，7点至8点2个小时以前的话，比如说回去睡觉也可以，那么自己随意讲话或者是游逛都可以。而今年就不是，就是说这次时间要么就看补，要么就是这个活佛或者是其他的讲解这些法。那么不然的话，有些虽然这个到这里来参加，我参加会议以后，光是念诵回去以后，这个如理如法修持方式方法也不是很明了的话，光是说参加主持法会来念诵了，那么这样的话也不是很具意的。因此之故，那么此当中的话，那么因为他们到这里也浪费钱财，也很累很辛苦，到这里以后，让他们不应该浪费时间的话，让他们居意以后，我们今年应该这样去做，也做了这样的安排。我也得是，但是这个会能啊的呢，那么这个年，这个年的这个单板的病的单板人的呢，人来的这个盘心个三把人来给啊这个这种什么事，给啊这路这当的，所以这个俺连根对那的呢，天地讲的大多数都是的，是这里出去下几年的地面的go 三个游戏。因此，如果比如说我的话有这个上师和活佛的这个名称的话，自然就应该这个教法护持圣，因为这样，就是有一个利益之心，让他们居于修持的方式方法交接给他们。因此之故，那么今年也就是这样做的安排的。我也得是，他这充满了去这了亚西里的蓝盾里的去里盾里的顶的有可能，就这个萨瓦这个那样他这个做会计上的娘忙的，钱忙的，下的忙的。대응 의사가 있나는 소화지 소디견은 저 양양의 냐두면도가 선마근 린디도 저 추야과 안줍다다 제 손이 칩시마 daksin지 제저가 금다나 손차디기는 지금 모침부 조카 요는지 대차간 로트 거리와던 전전리스 因此如果我们的话，那么自然为他们这个修法者有这样种娱乐的话，为他们服务，为他们引导，为他们走开示。那么同样的，你们这些行道的也不是法会结束，也不应该睡觉，也不应该游光。那么这样，我们也不会这些带懒惰的为你们讲解如何你修持佛法。因此，临终或者步入这个就是阎罗王之前的话，那么居住圆满的质量，那么应该这样居住。哦耶。而他们的因查询的些古努的他们的是跟的当年的跟苏花园的那么是跟苏花园的马里的当年的个去园的那么当是个也是那么人不去像我们说是个有把这马里是那次法会不是说今年才开的，而是以前就有的。同样这个法，那么也并非说今年才有，而之前那么就是说已经居住的，并非说那么人不去往生以后这个法会不是这样的。哦呀，他们在这里那是个听说了他这yarmark那他们是古努的他们的上几个去了他把用的因那么是跟那用高线嘛，对，马用线嘛，用什么这用错的。就是打的用过，对马用什么确实这个用过设计就马的些。那么比如说新到这里的，那么并非说是对这个佛法有信心的，必须到这里来参加，没有这个没有这种说法。同样的就是说你也不允许来，也没有这种说法。那么总之你要到这里来参加法会的，都应该按这个是说规定的这个常规如理如法去做的。他们那也去那选的你说的，多那就这么那的中。这个那他的中马他们那
senna ta yonya ma dusum na ta da chong tum na te senna te yondo yonna yon te laxi ke yin na ma si khose jon ma khose cha jaka yon ma ri se 因此之故，如果你这个按这个法会的这个常规，你能守持，自然你可以到这里来参加这个法会。如果无法守持，那么自然也就是可以不来的。没有说是你要参加法会，也没有通知说必须要参加法会，没有人通知的。对的，对，当然这是那拉玛不去关注真相，可能说你龙口什么个，他这拉玛去吧，你去他这第七的是个那战定定子的人呢，这个有那这个说你有那这马顺是这个每个是。那么今年是3周年喇嘛仁波切圆寂的纪念日，也就是上师公。那么就说，如果来参加的话，也就说，没有说是不允许来，没有。哦呀，对，他这人就是下季马他呢，就是个大师呵。今天就时间已经超越了，也就无法讲法了。哦呀。但是从马个是个个什么都是的，然后这个现在嘛，国家是马真的从没样，马国那是个就下个的那么多，这下个rolling door stand，去个那个rolling door stand，这吃那班的，他那用他吃的，也吃那这个的，那也吃那这个的，也吃个下吧，他 rolling door stand 从马个什么那哈个个那那么呢，他那也吃个那马这个那马是的，也吃个 rolling door stand，这么这个那么小东西，当那马吃了这当，现在马国呢。那么此等方式方法已经就是不知道的话不依你的，因此只顾讲解。比如说你说你是雅清的弟子，雅清的弟子的话，那么所受弟子或者雅清的这个修持的方式方法不明了的话，你怎么能成为自己是雅清的弟子呢？因此只顾此等就是如果不讲解的话，你们不明了，讲解以后大众要知道。那么比如说修持的方式方法，此等都要明了了。对，yang kita bersama bangsa lama rambut bangsa jika sama ke shon lugu jiktan la tan jimjik tam ke shon lugu jiktan da ta会没把这个他展开的点头过去。尤其只是常住弟子在做法会期间，就是无法比喻的，在思维当中以正着正念，就是应该去这样去奉行的。我也得过呢，所以这个jimjik tam这个drilam的那个钱呢，他的人tam这个要给这边这drilam的那个钱呢，但那个钱那人呢，马的把就是个呢，就那我这上这个担保了，我们这边不进那里是。那么如果就是如果常住的违背常规的话，那么别人自然会违背的。如是就是看见这个常住都这样，就是与佛法相违的话，那么让这个心道的会升起一种失心，那么因此这个对佛法会造成很大的损害的。哦，也对。都这上这个担保了，人个要是全部这么的呢，人个这三把的更是的也话去到他那些的，这人了，然后是可个的，他把他当那人个进了，上的人就那这些。那么虽然你对这个教法做不到很大的服务，但是你的这个言语心出作恶为宜，如是的话，那么自然你也在逆教的，因为别人的相续会种下一个解脱的信心的种子的。对。但会呢，人个上这个担保了没得吧，上这个担保了也没去呢，上这个担保的什么人呢，搞么人呢，提什么人呢，他们去了，我呢会呢这个搞呢，等走路、走路、下路、上路个等个都他们去了，哎，他把上的进来热特别呢，会呢的没得，你们是他这个你个他给呢，这个你也换你们也记得去那上的，去判到的什么。去的中呢，这你这你个录出来呢，他这个人老no办没呢，人老谈心真啊，听出来呢，对另外一什么道呢，对这个讲不也话，你们这样呢，对人家的去个人什么呢，哎，去谁都觉得中呢，你这你那个他给呢，判到有把子的那嘛到，no把有那就马里什么的，这就来的
samba de chitam joner o timtron tambi chulu nan ata tambi chudu drumna nan dimona gosum jije terwa zanla pansim chen chudu drumna panto yon yin samdi te jilla sound jotton goner hai te chudu drumna hai manins dim chudu drumna te chubasi jondim jingen nopo samna o timtron jurtsup chen dim yin samdi sem zang sem jilla jonyan marna mato te chula machim bonjen joni te zang jilla tapa sound jotton te chula jashi chimbo de drumna rising 比如说对佛法没有信心和不相信的相续有一种疑惑的，那么我们就是以这个生于一的这个生于一的唯一去做如理如法的话，那么别人会继续说时间这个人以前是怎么样，现今修入佛法以后，在时间的这种人格的话也有如数的改变，这个佛法是居易的。同样出世间的话，你的这个生于一条路就是也是对这众生也没有这个损害，那么做利益的这样的话，那么生于一也如是的这个佛法真的是居易的，它的相续也会种下一种解脱的信心的种子的。不然的话，你的相续就是没有任何改变，起恶念损害众生的话，那么别人也会就是实行那个佛法原来是这样的，这样的话我们对佛法也会造成很大的这个损害的。如果你的唯一如法的话，那么别人的相续种下这个解脱的信心的种子的话，我们那么对这个佛法也做了很大的服务的。对这个大家也跟在是去讲讲嘛，当巴拉家是的，甚至来判断个呢，人个的修路就当个当个呢，当巴拉家是的，甚至来判全部脱掉个呢，这个当巴还是别特别的那是，我的当巴甚至个路卡去说安着的，就打把这个，这要可能有人对这个当个呢，对我呢当巴家是的呢，他们国母母亲让的这个里，这当巴家是，我去母先嘛。那么这样的做的话，那么自然。老师，这样做的话，就是对这个教法和众生做了服务的。不然的话，并非说你唯一要如法，那么一种世间八方的动机不是这样的。那么你这样的做的话，那么自然的也对这个教法做了很大的服务的。不然的话，聚集很多钱在进所业，或者是说虽然不会讲法，讲很多法，这样就为教法服务，并非是这样的。你是这个是唯一如法的话，也能对教法做到很大的服务的。也对，这个跟上安排、下流安排是对人呐，当把啦，我进步的，刚进步的人就啊，现在的他会拿就么是个，他这个上一个你们是有啥呢？这个上这个当把进步的，刚这样上提升这样子个问的呢，他们他把这个先考这个呢，那就么的就么的这些呢嘛的呢，那上这个当把进去个什么的。साजे के तंबाग जिस जुग में गने में कोंट्रो चेचे ngajer चेचे तेने में ता चे मंथन ता चे संबा चे नाम जोरा चे ससुरन ते जिस जुग में से साजे के तंबाला नो चिंजो ने नाम ते चोमो सिके चोन जतरे से न मारे कोन या चिंग के ते लमा चिक लमा नना चोमो सिके तिम जरे से न मारे आ लमा चिक लमा इ मन्यं के छुजना जो मन्यं के नाम तेन चाका तिम जरे से दते तालो चिजे कौन चिंबोंडे जाब चिंबोंडे जो de 那么，如果这个行为不如法的话，会对这个佛教那么造成很大的损失的。为什么？比如说，你在这个就是法会期间，这个行为与这个法相违的这种行为与法相违的话，有些比如说居士的话，他的相续就是说这个佛法也不居住信心，那么就是也不相信，在疑惑当中见到这个人的行为原来是这样佛的弟他不会说是这个就是出家人，而说佛的弟子原来是这样的，他也会这个就是失去信心。同样的就是说，比如说也不会说是雅金会喇嘛仁波切的弟子的话，他不说是某某，而是说是喇嘛仁波切的弟子，那么就是这样的话，那么对这个教法会造成很大的损失。三班的户，热爱直播，看门，专辑门，立即球，这是那的，这是同的事。那么就是心也恶，那么就是行为也恶，那么想的也多，那么就是那么言语也粗劣，这样的话，那么自然会指责，就说原来这个雅琴的弟子是这样的，会指责这样的。第三的进步in的人，这才干了草嘛，可是记得，而且三几个单巴拉加是，先进来的加是，人个事情得来记得三几个单巴拉加。
加是，人个事情得来记得先进来加是进步的是。因此，只顾这样去所谓一不如法的，会对这个佛法或众生会造成很大的损害的。因此，如果自己的身语极尽调柔的话，这个佛教也会做到很大的服务的。那么，同样的，自己的身语极尽调柔的话，对众生也会做到很大的服务的。怎么个心了？这就没用是做吧？他们这个，那今年经济的担保推的啦，你三这个担保了，要是马他们那三这个担保了，要是没是三这，怎么个担这里有个趋势？因此，如果在座的不光是居士、出家的男众女智，那么种子的相续就应该虽然对这个种的佛法做不到什么服务，但是不损害这个就是说教法，不损害教法，就不损害这个众生的利益，应该这样在相续有一个试验，以下试验的。哦，也对，这个那个是不，那个是不。我听说了，他开始的，一个是这个你那啥的的，咱们你那长长的什么，那个讲那咱们长长，他开始的那咱们长长，一个是说那咱们长长的，这先进个吉拉，马的把个sound是说的，他们的上面的就是。真是以那当嘛，咱们进步的是。但我认为的话，比如说扎一个这个扎烂一个佛像，或者说撕烂一个这个唐嘎画，或者是把这个佛经这个烧毁以后，那么这个是说对这个佛法的这个损害是很小的。那么损失大是大在什么？比如说，那么以这个恶言恶语的这个恶劣的行为，让众生的相续的这个信心就失去这个信心的话，这个对佛法来说是损失是很大的。哦，也对。当时个是些，他看是些，一个是这头说呢，都让是进步，你让是进步的没什么个。各位呢，先进个吉拉，打把当那就是个那的，出去过来自己个打把的上的吉拉，让他们把这让是进步的。同样的，我不认为，比如说你建一个佛像，或者是画一个唐卡，或者是印一本书，就认为是很大的这个对教法服务，不认为是这样。那么什么是最大的服务？我认为就是他的相续，一个众生的相续，就是升起这个信心和静观的这样一种解。解脱的种子在他的相续来安利的话，就是能种下的话，那么这个属于是最大的服务了。我也对的，我才从那个担保了，下是按照大个的，这都是大个推上做个责任。因此，只不过我们应该为教法和众生如此而去服务的，希望大众铭记于心，感恩。呀。Sonam de tamchir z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 pamchi je ga nan che walwa chuba chibin sole do a do go